者林希若台北报道，台湾人爱喝啤酒，即将进入夏季，更是啤酒热卖季节。全联11/5至24/5全联啤酒节引进近20国的进口啤酒。2017年整体啤酒类别营业额达24亿，预计今年整体将较去年成长率销售额街上看成长20%。全年排点2017啤酒销售前三名分别为冠装金牌泰蛙啤酒 0.33L6 入海尼根啤酒，罐装330毫升6入罐装金牌泰蛙啤酒500毫升。全联已成为台湾啤酒销售最多的通路，全联进口啤酒则是仍由海尼根居冠。由此可发现，台湾消费者普遍仍喜爱以低温酿造的大麦啤酒，除了口感上较为清爽，味蕴也多了些像纸成熟大人的微苦，因较能解腻。除了适合逢年过节派对庆祝的居家欢乐时刻，也适合许多重口味的热炒、盐酥鸡。今年全联啤酒节引进的啤酒多达20国，节别具有特色，其中来自亚洲国家的啤酒品牌皆较具清爽感。除了普遍亚洲的天气较炎热外，亦有如品名般温和平顺的东方文化底蕴。今年全联更独家引进 TIGER 虎牌白啤酒及黑啤酒。白啤酒使用亚洲小麦酿造的 TIGER 虎牌白啤酒，有助柑橘、丁香与香草风味，清爽顺口且泡沫柔细。而泰国啤酒第一品牌泰象啤酒以超乎想象的顺口闻名，搭配希腊食物更为绝配。泰象啤酒490毫升，原价58元，二罐特价109元。全联提供 TIGER 虎牌白啤酒罐装330毫升四入175元，全联提供斯美洛 Ice 葡萄275毫升42元，全联提供。自由时报电子报提醒您，未成年请勿饮酒，酒后请勿开车。